这是我生命中最美好的一天，你觉得咱们会成为一辈子的朋友？去遛狗，经常有人问我，这个大黄狗这么大，咬人吗？其实我想说，估计它都不知道，它还可以咬人，它只是个爱吃爱玩，还粘人的小傻瓜呀。当然啦，一个母一个公，对，摇尾巴不怕了。哥哥，啊，不是拉拉，拉拉，别咬我。那就是要人摸。啊，来了，哎呀，哎呀，我要有猫，我要有哈。一见钟情的原因就是我的眼里只有你，只有你才能救我命，总有像这浮云小半地平。可不可以给我你的微信，可不可以来了解我的内心，可不可以能给我你的微信，你要记住了我和你的秘密。可不可以，可不可以，可不可以给我你的微信，可不可以，可不可以，可不可以给我你的微信。嘿哈喽，我想要你的私人微信，其实我平时行为没有现在这么激进，没有的办法，我想要抓紧这次机会，微信不行的话呢，留你电话写在我手背。我是无敌的无敌的小可爱。的
早起跟妈妈出来溜弯弯，碰到一只小白白，想打声招呼。小白白貌似有点害怕，又害怕又想靠近，敌不动我不动。好吧，我主动一点，放心，哥哥不会伤害你，别怕啊兄弟，四海之内皆兄弟，交个朋友吧。由于我被妈妈牵着，所以跟小白白就擦身而过了。妈妈，来，回家了。妈妈，妈妈，我爸是养了个白眼狼。养了一只喜欢抱抱的大狗子，不信你们看，老是有人抱我。快点啊，快点啊，来来来，来一只抱下来，自己几斤几两不知道吗？还真把自己当小宝宝了。出来溜弯弯回到家的我，哎呀呀，热死本狗了。他不会去主动打人，他打得过谁取吧？这么大只，我不知道啊，他能打得过？巴姆那个从小的就是给自己打怕了，然后对阿拉都最热情，就是这样。大太小了，抱不到，你后面穿过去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留狗留一半，把绳子放开，狗子知道吗？爸爸，现在你们知道了吧？真不愧是雪橇三傻中的大傻。
要开放的节奏了，开放开放开放，它好也很多口水哦，对，好可爱。笑一个吧，哭执迷就不是目的，让自己快乐快乐，这才叫做意义。童年的纸飞机现在终于飞回我手里。出来刘弯弯碰到一只小猫猫，哎呀吓我一跳，躲里面干嘛，出来快活啊，不出来我走了。一二三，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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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呦，哎呦呦呦呦呦呦，你摸够了吧你。天哪，你的白色裤子，你真的一点都不介意吗？我白色裤子都脏了好多条了，无所谓啦。啦啦，哎呦哎呦哎呦，他要下来。一拖三，遛狗使我们快乐。有人问我养这么大狗可以干嘛？我想说，关你屁事！我想养就养，跟你有关系吗？多管闲事，死变态！你说该感激给。